你看，现在就我闺女一直没事啊，我姐，所有人都咳嗽发烧感冒了。是吗？啊，大姐也没事。啊，我说大姐今天早上起来也没。她也是天天吃 VC， 我告诉你们，VC、VE， 反正我觉得这都看来啊。大姐好像有点咳嗽。没有。没有吗？我家现在就我老公。是吧？不过他回来晚，跟我们也碰不着我们。那可不是。啊，这病菌这一屋子都得有，要是病菌。他也不跟我一屋，也不跟我们家我老公也没事。是吧？他也没事。你们家俩，你们家一个，你们家俩，都是咳嗽发烧。我们家老大没事。老大没事。老大在老家呢。哦，老大没事。老大不好了吗？老大没事了，现在没事了。老二有。对你现在没事了，之前不咳嗽发烧来吗？对，老二都2茬了。2茬了呀。老二都2茬了。哎呦。不过咱这老大没事了。得完了又得。小孩就容易复发。一开始我说他闺女没养好，那点就应该好好养养。是都跟老家那阵儿待着。就好了。待了半个多，待了得有半个多月。是吧？他们班有一肺炎的。我儿子他们班现在也老师说了呢，说他们有肺，小孩他们小孩有一肺，他就我闺女旁边儿，一妈就肺炎。现在就是你闺女、你儿子，发烧，跟家好好盯着，输点力。关键前2天都好了，昨儿又开始烧了。前2天都不烧，昨天第6天输液，昨晚上就开始烧。没好。到今儿早上聊还3.8度。要是好。不行，你让大夫给你加点激素。别加呀，不好。不行，你输液都加激素。是吧？必须得加，你不加激素，炎症下不去。他们有人说吃点中药。我闺女西药都吃不了，他就吃不了药，吸收不了。行，那你跟家好好盯着，然后下周3再来。今儿不周5吗？这照一面。1个月还咳嗽呢是吧？他俩都咳嗽，我发烧呢。你，那你们一会儿赶紧走啊，赶紧走啊。发烧了。我听了害怕。你关键那个咱们交叉感染，是不是？还真是交叉感染。你传染了我把孩子传染了，是不是？关键不是说有大人无所谓，孩子呢是不是？啊。我闺女跟家养1个星期呢，我婆婆跟家看1星期呢。还有10个。啊？还有10个。一人仨。不是我也是第一回吃，我挺好吃，挺好吃。等我好吃的，回头我给你们买啊。应该是5斤。对。这一小箱我也知道。对，5斤10斤，对。在家多盯着点手机，然后能在家里精心点干啊。完了，主要照顾孩子，好吧？反正咱们将近得有2个月了吧？是吧？谁也没想着。我们家孩子快，真生快。哎，这也是大的，7成。这也没想着这个这么厉害是吧？真没想着。是。完了，在家把孩子照顾好了，下礼拜3再来啊。哎呦，还挺好吃的。行，跟我那套上真到了。用了吗？用了。我觉得他现在是愿意用。愿意用吧？他觉得他好奇。好玩啊，看着吧。对，他看着而且还不疼。我儿子关键掏耳朵就这么大，他也哭，哈喇子流星连嚷嚷再那什么的。哎，现在自己张罗要掏。他那保护耳朵的。啊，我闺女也愿意掏，之前有俩人摁着，然后一个人掏。真是有仨人。行，那你们先回去吧，啊，先回去吧。老师已经给了几个，因为第一次拍的少。大家好，水哥。下次拍的多。已经有足足2个月了啊，就等于是1个月就让他们来1、2次啊。今天早上本身这个有2个姑娘，她们这个等于是俩孩子又发烧了啊，又发烧了。但是说我们那工作反正也是自由点啊，就是能在网上联系就联系了，因为中介对吧，劳务。然后呢，在家干也行啊，但是最好还是在公司干啊。但是说心里话呢，还是让他们照顾好家庭，照顾好孩子，这是为主啊。然后说正事儿吧。说正事儿吧。然后我们那个冰糖橙来了，然后给这个员工一人发了几个。他们因为那个孩子嘛都感冒发烧，就急需补充这个维生素 C， 太好吃了。这个我们也是第一次吃，没吃过。我们有一员工，他说他买过，就这个瞅着不好，你瞅着它好像是特酸的感觉，因为它绿啊。然后我刚才切给大家吃吃，大家吃一吃还特别就是。我有点那什么呀，舍不得挤，因为那个糟蹋了就。你们知道，就是这种橙子这类的东西，多少都有点酸，它是纯甜口，一丁点都不酸啊。
这个不酸啊，不酸。然后我们的员工也是，我们吃什么他们吃什么，就赶什么就他们吃什么。我给他们拿几个，我说特别好吃，让他们给孩子拿回几个去，因为我们那也不多，我们自己就拍了1-2箱，也不多，就拍了1箱，5斤，大伙一分，每人尝几个，挺好吃，好吃的我们也买，您知道吧？也会去拍，给父母啊，给亲朋好友啊，给朋友伙伴啊，有时候也都一人那个给买点，挺好。然后这个真挺好吃的呀，冰香橙我是第一次吃啊，第一次吃，看着特别绿，好不好吃，闺女？好吃啊，好吃，巨好吃吧？这是什么口的？特甜的口，纯甜特甜的口啊。然后呢，大家呢出门戴着口罩啊，注意保暖，别着凉。然后呢，有孩子一定把孩子照顾好了，因为尤其是这小孩儿，现在一定得补充维生素，是吧？多吃点橙子，补充维 C， 然后对，关键爱吃啊，有爱吃的。我们家他们爷儿几个是非常爱吃啊。我吃现在我们就补充这玩意儿。我说良心话啊，拽哥知道我吃橙子，我并不爱吃，是吧？但是这橙子我一吃，说句实话，真的纯甜口，强烈推荐啊！又是一个巨好吃的东西。你们有喜欢吃的啊？赶紧去，可以下一单，真的绝对不让你后悔，绝对让您那什么。就跟谁说的啊？它不好吃，它不甜，我都没有必要给你们推荐，是吧？没多少钱的玩意儿，你们可以尝尝啊，绝对你买不了吃亏，你也买不了上当啊，巨好吃。好了，大家注意保重身体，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对，只有健康是自己的啊，记住。好了，拜拜，拜拜，强烈推荐。